我告诉你，今天要是没有50万，别想娶我进门。彩礼说好的20万，你现在突然加到50万，我没有那么多钱。人家网上都说了，像你这个年纪的男人，根本没有几百万，那不就是废物吗？我妈现在生病，现在还在住院，这最担心的就是咱们俩的婚事，咱们俩先把婚给结了。真是，我以后再想办法。 就要拆迁了，你想娶我女儿，那你把你妈看病的钱给拿出来。那是我妈的救命钱啊！拿不出彩礼，活该你们家断子绝孙。来人呐，赶紧把这个废物又拖出去，拖出去！丽丽，我要娶你，丽丽，丽丽，丽丽。儿子，我刚才把地和房。 卖给你妈了，家里还不缺，从他那儿拿了点钱，全都打到你卡里了，你不用担心家里，安心给小丽把婚结了。小伙子，你怎么了？脸色怎么那么难看？没事吧？要不帮你打个120？阿姨，你头上怎么有一行字啊？ 造孽呀！年纪轻轻脑子就坏掉了，去买点东西吃吧，别饿着了。见鬼了吗？ 难道说，哎，估计是最近压力大了，产生幻觉了。小伙子，这钱包是我的啊。小伙子，这张购物卡你收着，海城任何一家超市都能使用。哎，那怎么好意思？你这钱包估计还没这卡贵，我不能收。这钱包确实不值几个钱，新的也才100多。 这却是我过世的妻子唯一留给我的东西，哪怕现在没人用钱包了，我也每天都带在身上。啊，抱歉，上了年纪就习惯性啰嗦。总之，这个钱包对我而言非常的重要。谢谢了，小兄弟。100块钱，1000块钱的购物卡，我能看见回报率。我发达了。 丽丽，我已经有办法了，你放心，我一定不会让你在你姐妹面前丢脸的。想玩什么？刮刮乐，能自己选。可以，我这里有1000块，能不能把所有的都拿出来？我慢慢选。钱没多少，屁事一堆。 这张我要了，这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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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这张，还有这张。你这不是故意捣乱的吗，小老弟？以我的经验，你这样买准亏。老板，麻烦帮我对一下奖。500，运气不错，居然中了500，你别高兴得太早。这个，又中10块。你看，这张才10块，你下一张呀？ 哎，老板，你看这张是不是中了特等奖？我操，特等万！老板，一共是多少钱？71万2325，给你抹个0，算70万。好，我让福彩中心给你汇款，谢了。 剩下的我全要了。
来找你，又没走线，他妈的，今天都挂了几十张了，一毛没中，他妈的见鬼啦！有了这个能力，赚钱真是太容易了。丽丽，等着我，我马上就来取。 撞了人你就想跑啊？最起码把人送医院啊！别他妈多管闲事儿，小心老自己脚油门撞死我！老爷子，你没事吧？你们还愣着干嘛呀？赶紧帮忙一块送医院啊！小伙子，这世界上好人未必有好报啊！就是小伙子，这治好了倒好说，治不好呢，讹你一大笔钱。是啊，大家都散了吧，免得惹麻烦了。哎，怎么办呀？这马上就。 就到婚礼时间了，无上回报律师楼，救他也没什么意义。医生，快救人！医生，来，看家安排叔叔。好的。你是病人家属吧？先去登记一下，顺便把手术费交。好。小伙子，今天多亏你了，要不是你及时把我送到医院。 我这条老命可就没了。老爷子，你要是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走了。哎，等等，你对我有救命之恩，我决定把我的孙女嫁给你。啊，那个老爷子，你的心意我是心领了，但是吧，你先别急着拒绝，你知道我是谁吗？老爷子，你就别说话了，我今天结婚为了救你，我差点迟到了，我真的该走了。走了，小伙子。 对不起，爷爷，你没事吧？爷爷没事，你就放心吧。对了，秋叶，刚才出去的那个小伙子，你去调查一下他，他对爷爷有救命之恩，看看咱们家怎么能报答人家。还好没迟到。你穿婚纱的样子真骚。 住了！不要！放开我！你妈的，怎么敢碰我老婆？超，要不还是算了吧。丽丽，别怕，有我在。你他妈敢打我？是你！别他妈多管闲事儿！小心老子有油门撞死！ 李少，谁这么大胆敢动您啊？啊，就是这个傻逼干的。张超，你反了！连李少你都敢欺负，赶紧跟李少道歉。这畜生非礼莉莉，放屁！李少怎么会干出这样的事儿呢？妈，你怎么不相信我？他今天早上的时候还肇事逃逸，干出这种事情奇怪吗？你少血口喷人！莉莉，你来说。 你说呀，张超，你自己干了什么事情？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吗？明明是你想非礼我，李少进来见义勇为，阻止了你的禽兽行为，没想到你还打了他，而且我可以作证，李少今天一大早就来了婚礼现场，哪有时间去肇事逃逸啊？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我当然知道了，张超，虽然咱们两个在一起的时间确实挺久，但是。 我也不能跟你一起去污蔑人呀，让李少蒙冤这种事情，我可干不出来。哎，没错，本少呢只是见义勇为，没想到被这个废物反咬我一口。不对呀，张超跟王丽不是今天结婚吗？怎么会干出这样的事儿？哎，对呀，张超也犯不着这样。难道是有蹊跷？大家听我说啊，我女儿洁身自好。 婚前并没有让这个畜生碰过一根手指头，这畜生四肢才礼仪，然后狗急跳墙，拿不出彩礼还结什么婚呢？还干出这样丧尽天良的事儿？李少这么好的人，差点被你搞得身败名裂，这种畜生真是可恨！报警吧，绝对不能让这种人逍遥法外。哎，超儿，你要是不想坐牢的话，那你就围着这个爬上来，兴许我还能放你。
王八蛋，我杀了你！你干嘛？干嘛？去！像他这种废物，哪轮得到您亲自动手呀？给他扔警局得了。这个傻逼毁了我一世英名，放了他，我心里不甘心。丽丽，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我都说了我有钱，我能给你很多很多钱。张超，你几斤几两我们不清楚，你有多少钱？你有李少有钱吗？就是，癞蛤蟆就是癞。像你这样又穷又丑又没本事，哪个女人愿意嫁给你做一辈子老婆呀？既然你不要的话，把她让开。哎，你谁啊？美女，我们是不是在哪见过呀？哎呦，你！你爸是李天海的，上次你跟你爸来我韩家拜访，最后连门都没进。韩家？你是韩家大小姐？韩秋怡？韩家可是咱们韩城的豪门啊。是啊，这个韩秋怡啊，在市政府的招标会上可是代表韩家开出了百亿级的竞标价。我听说呀，追她的人从城南排到城北了都。一个豪门大小姐怎么会看上张超这个废物？就是，你要真这么厉害的话，怎么还会要我不要的废物？就是，虽然你是韩家大小姐，但你也不能随便打人，你说是不是？怎么，我用你们对待张超的方式对待你们，你们就不高兴了吗？到底看上张超什么呀？非要为他出头？他是我爷爷的救命恩人，这够了吗？韩小姐，误会，全是误会。我要知道他是韩老爷子的救命恩人，你就是借我一万个胆子，我都不敢动他一根毫毛呀！求您高抬贵手。李少，你不是说你们李家在海城数一数二的吗？怎么还怕这个女人啊？闭嘴！你想害死我吗？啊，韩小姐，现在立刻给张超道歉。是。超哥，都是我不好，都是我不好，都是我的错，都是我不好。您就把我当成一个屁，把我给放了啊！求求你，求求你，韩小姐，我们走吧。你别走，咱们两个今天不结婚吗？你走了谁娶我呀？对对对，大家都看到了吧，我早就说过，我这个女婿啊，乐于助人，是个热心肠。你看结婚的空隙都不忘救助老人。超，你打我干嘛呀？张超，你怎么敢打我女儿啊？从今天开始，我跟你们没有任何关系。这是打算跟过去彻底了断了。王丽这种女人不需要我值得付出。今天的事情谢谢你了，另外替我向韩老爷子问好。还有什么事吗？我之前跟你说的并不是开玩笑，我爷爷很看好你，他的意思是让我嫁给你。啊，你我？别废话了，跟我去民政局。没想到救了韩老爷子居然给我这么大的回报，白捡了一个这么漂亮的老婆。老婆，我以后一定会好好表现，让你满意的。张超，我们虽然结婚了，但是也别高兴太早，有件事我必须提前告诉你。老婆，你说。我爸妈那关你还没过，叫老婆有点为时过早。啊，那我该怎么做？原来我这个能力对古董也是有效的。需要什么自己看啊。能不能把你们家价值500万的古董让我看看？张口就要镇店之宝，你买得起吗？你买不起别来找不自在啊。这种人我见多了，我店里每天都来好几波这种，买又买不起，只会拍个照发朋友圈装逼。可不是嘛，你看他这身行头，他像是能拿得起500万的人吗？你们怎么知道我买不起？哎呦，我真是狗眼看人低了，您别生气，我这就把宝贝给您拿上来。小伙子，你可是真有眼光啊，这把壶可是出自明代大侠赵良之手啊，去年有一把还要300万，这一把比去年那把更牛啊。
洪家专用啊。行，就要这个。哎，好嘞。慢着，这东西虎爷我要了。哎呦，虎爷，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这位是？这位是江小姐。江小姐？哪个江小姐？你傻呀，海城还有几个江小姐，你要伺候好她你就发达了。江小姐大驾光临，小店真是蓬荜生辉呀。老板，阿虎说你这里有嘉靖皇帝用过的紫砂壶，拿出来给我看看呗。哎呀，好，你来的真巧，这就是，我这都给你包好了。老板，先来后到的规矩都不遵守了。小伙子，江小姐可是你惹不起的人，你可想清楚啊。给你100万把这壶让给我，另外本小姐还可以再答应你一件事情。我操，这小子发达了，江小姐居然愿意卖他一个人情。你这是要抱上江小姐的大腿，你还不辉煌腾达？还愣着干嘛，赶紧答应啊。不好意思啊，就要这壶。小子，知道这位谁？海城江家，听过吗？没有。原来是个土包子啊。我告诉你，我想要的东西就没有得不到的，再给你加100万够了吧。小伙子，见好就收吧，别等会儿虎爷发火你连命都保不住。也是，让一个壶能得200万，还有江家小姐一个人情。对呀，算你识相，我就喜欢你这样的聪明人。那后面那个青花瓷多少钱？就那个，那里200万，如果你诚心要，这价格还能谈。200万就200万，江小姐，付钱吧。哎，你是不是傻呀？这几个破瓶子我都能看出来不值钱，你还要花200万去买它们，这比我还败家呀。小伙子，这回你可算是捡着了。不瞒您说，这几个瓶子那可是大有来头。你听我给你吹，呸！你听我给你说完。哎，不是，你真的要花200万买这些破瓶子？被坑了，本小姐可不负责的。放心吧，我不怪你。这价值2亿的东西，你确定200万卖我？我确定卖你，我不后悔。你要是不放心，我可以给你立个字据啊。行。好嘞。真是个蠢材，他们都笑话你看不出来吗？小姐。古玩这行呢有个规矩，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就算打了眼也怨不得别人。世人笑我太疯癫，我笑他人看得宽。既然我说他值2亿，他就一定值2亿。马老板啊，你可真豪横啊，2亿的宝贝啊就这么放在角落里吃灰。我们这帮人确实没一个人看出来啊。小伙子，我听您这意思，这好像我是吃了天大的亏呀，要不您给我解释解释，让我也死个明白呀。大家都是行家，应该知道这七个花瓶吧。海水龙纹、象耳瓶，我孙子都知道。人工加运费，从王家村到我们这儿也就100块一个，你要是要的多呀，还能更便宜。老马，这回你得请客呀，遇上这样的朋友啊，一定。气死我了。说的没错，是海水龙纹象耳，但是少三个字，元青花。我这辈子还没见过元青花呢，让我见识见识。这好像不对劲啊。怎么了老赵，100块一个的破瓶子要看这么久吗？你这水平也不行啊。给我看看吧。我操，哎呦我操，什么情况？你看，我操，真他妈是，真是元青花。什么？让我看看，天大的漏啊，我操。阿虎，这真是元青花吗？小姐，这行我也是没来很，但就我所知，但凡沾上元青花这三个字，起码几千万起步。哎，我想起来了，我这几个花瓶在我店里可是非卖品，我可不能卖，我把钱退给你。字是你签的，手印也是你按的，现在反悔，以后你没办法在这立足。要不这样，我愿意花10倍的价钱把这几个花瓶赎回来，
两个亿，两个亿，一个子，你疯了吧你！还没有人要是吧？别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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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走！哦，现在呢？这小子脑子出问题了，好好的元气花砸了不心疼吗？哎呀，你疯了吧？别扔，别扔，别扔，别扔！哎呀，就剩三个了，你们可得把握好机会啊！五千万。下了三个，我全要了，什么全都要，五千万，让给我吧，我出七千万。不是阿虎，是我疯了还是他们疯了？我怎么看不懂什么意思啊？我知道，玉玺，玉玺越烧越值钱。我的爷，有话好说，别再砸了，你这是要我的命啊！求求你别砸了。现在呢，还剩两个。但是我只打算卖一个，两个亿，谁要？哎呦，我的爷，这两个亿我要了，我现在就去筹钱，千万别再砸了。这瓜品本小姐要了。你要也没有优惠，一样两个亿。砍价这么掉身价的事，我才干不出来呢。那就行。不过就是，可不可以先分期付款？我先给你一个亿。剩下的过两天再给你。拜托，赊账比砍价。你什么意思啊？你是觉得我会赖账？我江家在海城是什么身份啊？你不打听打听？你王八蛋，这花瓶还是我出钱买的呢。行吧，写个欠条。什么？你让我给你写欠条？那不卖了。啊，不不不不，买买买，谢谢。那一个亿我也打你卡上。走了。哎，小子，这就想走？江小姐，你几个意思？你刚才那嚣张的镜头呢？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江小姐好像还有我一个条子，那我现在就让你兑现，让这个小病猫离我远点。小子，你找死啊！哎，算了啊。江小姐，这小子叫我小病猫。让他走，让他走吧。这花瓶真漂亮，爷爷一定会喜欢的。要是孤品就好了。小姐，要不我现在就让兄弟把他那个给砸了。哎，别别别别，你这要是让爷爷知道，不得把我骂个半死。算那个小子走运，下次要落在我手上，我一定狠狠出口恶气，叫我小病猫。阿虎。如果我欠你人情，你会对我提什么要求啊？我当然拿着这份人情在海城为所欲为。可他什么都没要，只是让你滚蛋。那是他傻逼。可是他刚才摔花瓶的时候还挺帅的。小姐，你该不是看上那小子了？现在这年轻人真厉害，轻轻松松就赚了两个亿。天才鉴宝师，年少有为呀、啊！什么两个亿？我常去那个古玩街，有个年轻人捡漏了元青花，卖了两个亿。只要是我的就好，放在咱们家多有面子。老爷子不是给你找了个乘龙快婿吗？让他给你买啊！你有完没完？事已至此，你说这个有什么意思？爸妈，我们回来了。你就是小张吧？来就来，带什么礼物？以后咱们就是一家人了。爸，张超知道你喜欢古玩，特意去古玩街把你心心念念的那个紫砂壶给买回来了。紫砂壶被人买走，但我买了更好。那紫砂壶可值五百万，你能买到更好的？我刚买了元青花，价值两个亿呢。小张，你这元青花是在古玩街买的？哎呀，这早就上新闻了，传得沸沸扬扬的，想不知道都难。小张，莫非你就是那个鉴宝大师？鉴宝大师不敢当，就是凑巧捡个漏。凑巧捡个漏都能捡两个亿，你要故意去捡，不得捡两百个亿呀、啊？妈，您别絮叨了行吗？爸，您先打开看看吧。不看了，咱们先吃饭了，该饿了吧？韩叔，皇上来了。韩叔，
我对秋衣一片真心，你怎么随随便便就把她嫁人了？皇上，我和张朝已经领证了，你以后不要再来烦我。秋衣，这小子我调查了，家里就是个种地的，根本配不上你，我们才是门当户对。你看，这是我从古人街捡漏来的，价值两个亿的元青花。不信的话，你们可以上新闻去查。韩叔，秋衣的这份心意，你还看不出来吗？哎，现在元青花遍地都是了吗？怎样，小马老？我让你看一眼价值两个亿的元青花，你都得对我感恩戴德。我看一眼那假的元青花，我眼睛都得瞎。你说本少爷的东西是假的，你逗我玩吗？真的在我这里，你那个自然就是假的。你也有元青花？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如果不信的话，可以去鉴定一下，自然就知道谁是真的，谁是假的。张超，我爸最讨厌撒谎的人，你不要逞能。放心，我心里有数。小张，我给你个机会，只要你承认这元青花是假的，这件事儿算过去了。真金不怕火炼。哎呀！哎呀！哎呦，小赵，你看阿姨手滑，不小心给摔了。阿姨也不懂，这碎了是不是也能鉴定啊？都碎成这样了，还鉴定什么？你吼什么呀吼？不就是个假的吗？摔就摔了。哎，小张，你不会生阿姨的气吧？妈，你是故意的吧？我故意的怎么了？不就是个假的吗？小张，拿个扫帚把那垃圾扫出去。我去透透气。哎呀，让他走。要老爷子怎么行？嫁一个没钱没势的穷小子，不就摔他个花瓶吗？别说是假的，就算是真的，我也一样摔。他给我摔脸子，我呸！真的元青花在这儿呢。哎呦，老韩，你看这个花瓶多漂亮，一看就是真的。老韩啊，刚才电话里说你有一件元青花呀，我呀没吃饭就跑来了，快把那个元青花拿来，让我开开眼。这位就是捡漏了两亿元青花的天才鉴宝师吧？哎呀，真是年轻有为啊！幸会幸会。客气客气，主要是韩叔他喜欢古玩，我就在古玩街上随便捡了个漏，没想到到处这么大的动静，让各位见笑。老韩呀，没想到你这半吊子玩家有这么一个厉害的女婿，真让人嫉妒啊！哎，老韩，快把你的元青花拿出来，让我开开眼呐！大师，这可是价值两个亿的元青花，你可千万别看走眼了。说什么呢？鬼眼大师可从来没看走过眼。哎，那都是虚名，虚名。妈，这下手不得。这是假的呀！皇上怎么可能送假的？你这一点都不专业，你。老东西，饭可以乱吃，话可不能乱讲啊！鬼眼大师。要不您再仔细的看看。老韩啊，不必细看，行家里手这一过手啊就知道是假的。首先呢，这个重量就不对，再者呢，你看这花纹一看就是现代工艺。你扯什么蛋呢？你说假的就假的。我看小伙子还不服气，我愿意赌上我几十年的名誉，陪你到鉴定机构去一趟，怎么样，敢不敢呢？皇上，咱们可不能受这个气，咱们就去鉴定机构，现在就去啊！我忘记，我那个家里煤气没关，我先回去关煤气啊。哎哎，妈，你看到了吗？他的元青花是假的。虽说这两个都是假的，但这皇上的家境可比那个张超强一万倍。赶紧的，把这地上的垃圾给扫了，我看着就心烦。慢着，大师，您怎么了？我这辈子还是第一次见到真正的元青花，也许是最后一次见到元青花。没想到我这次见到它已经粉身碎骨了呀。古元大师，你说什么？老韩呀老韩，你这是造孽呀，一个真正的元青花被你摔得粉身碎骨，一个假的让你奉若至宝。你真是可笑啊你啊，
可笑啊！你看你干的好事儿，秋爷，快把张超叫回来。妈，我往你卡上打了50万，你让妹妹继续上学，别嫁给那王瘸子了。这钱哪来的？小超，不能犯法啊！没有，妈，我跟王丽掰了，钱给退回来了。小超，一个人在外面保重身体，家里的事儿别担心啊。行，我知道了，妈，我先挂了。张超，实在不好意思啊，我这女朋友刚拿了驾照，车技不太行。哎，我这就替你出气。哎，伟哥，你真坏！赶紧给超哥道个歉。我才不要跟他道歉呢，穿的这么寒酸，你怎么有这样的同学？太掉价了。你这就是狗眼看人低了，人家当年可是妥妥的学校风云人物，还是个情圣呢。后来我听说，他好像为了养女朋友去当外卖员。现在被人甩了，那不就是舔狗吗？杨伟，你是来落井下石的吗？哎，超哥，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啊，我是来安慰你的。你自己玩吧，我走了。哎，超哥，超哥，看到这辆宝马车了吗？50万，刚提的，只要你开口，给你了啊！到时候你就开着它送饭。所有的外卖员只能吃你的屁，多拉风啊！啊，哎，还有这两个妞，只要你喜欢，你只管开口啊，都送给你玩。你自己玩吧，这种庸脂俗粉不感兴趣。臭小子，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每个也就跟你开个玩笑而已。像你这样给我提鞋都不配，这种人还装上了，一把年纪送外卖还被人踹了，活该一辈子打光棍。赵哥，醒醒！你还以为你是学校的风云人物呢？你现在看看你啊，房车女人，你有哪一样？给你面子叫你一声超哥，不给你面子我就……真没，还这么好车？哇，美女，滚！老婆，你怎么了？走，上车回家。嗯。嗯，我操！怎么还不来呀？哎，张超，你来了啊、哦！你就是捡漏元青花天才鉴宝师啊？哦、我不是什么鉴宝师，我就是碰巧捡个漏而已。这老马呀，在古玩行当经营几十年，你能在他们手中捡到这么大的漏，让他们颜面扫地。你又何必故作谦虚呢？不过在此之前，我想试试你。不是，大爷，大叔，我真不是鉴宝师，我都不是你们这一行的。老韩呐，看来你女婿这个元青花有点来路不正啊。张超，你不是说元青花是你捡漏来的吗？你不懂鉴宝，怎么捡的漏啊？依我看呐，不是偷的，就是抢的。行，看看吧。请长眼。看来你是真不懂这一行啊，连握不过手的规矩你都不懂。哪那么多废话，你说多少钱买的？80万。看出什么了？你最好有个心理准备，这玩意儿最多值80。不可能，文彦大师这辈子从来没看走过眼。这个，这扳指多少钱买的？500。差不多，最起码能卖300万。再多的话估计不会有人买。这个是清风流，在古代可是稀有贡品，我是花5毛钱捡漏请的。孤雁大师果然名不虚传呐。亏大了。什么？我花5毛钱买的，我还亏大了？小张，你不要不懂装懂，惹怒了孤雁大师。爸，这玩意儿成本价就2分钱。5毛钱买的能不亏吗？牛逼啊，牛逼啊，太牛逼了。神啊，真是神了呀。大师，你这是干什么？神了，神了，真是神了呀。摸爬滚打几十年，我从来没见过，用他们年轻人的话来说，这么牛逼的人啊。大师，您能说清楚一点吗？你们有所不知啊，
我并不是外界传言的那样，从来没有走过眼的人呐。那我这个鼻烟壶就是第一个看走眼的东西，我就视以为耻，从此以后我就经常带在身上，引以为戒呀。这个扳指昨天真的有客人开价300万，因为我太贪了，想卖出更高的价格，结果我就把客人给气跑了。这个正所谓的夜明珠，其实就是我那调皮的小孙子恶作剧呀，装在我兜里的弹珠罢了。厉害的鉴宝师我见得多了，我从来没见过能把价格说到丝毫不差的，完全超出了我们这些凡夫俗子的想象啊。大师你收我为徒吧。大师，我真不懂这些。那您要不懂还有谁能懂呢？反正收徒是肯定不可能的。这样，如果你有什么看不准的东西，你就给我，我来帮你看。好，既然如此，我以后经常跟在你身边，我一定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小张，今天这件事确实是你妈做的不对，咱们都是一家人，你也别往心里去啊。你呢，给小张道个歉，这件事就算过去了。哎，老韩，你是不是老糊涂了？让我给一个晚辈道歉，你也不怕折寿他？妈，你要是不给张超道歉的话，我就带着他离家出走，再也不回来。你敢？你看我敢不敢？好，你们一个个的厉害了啊！对不起，鉴宝大师，够了吧？行了，今天这件事呢，就算过去了。我明天要去医院陪你爷爷。王家村地皮这件事儿呢，是对我们韩家非常重要。秋姨啊，这事儿就交给你了，那边我已经打点好了，你过去签个字就行了。知道了吧。哎，阿姨们，看那个，你们怎么在这里啊？秋姨，你几个阿姨啊也想参与这个项目，你想想办法帮帮忙。这不合适吧，爷爷知道了会生气的。秋姨呀，你可是从小阿姨看着长大的，阿姨对你也不错吧。你现在发财了，难道不带带我们吗？就是啊，秋姨，你小时候阿姨还抱过你呢。素媛，你不是说秋姨已经答应了吗？不是吹牛的吧？乖女儿，你看妈话都说出去了，这面子可要帮妈兜住了。哎，你杵在那儿像死人一样，你倒说句话呀。哟，这就是你女婿吧？他一个外人他懂吗？秋姨，阿姨给你介绍那么多富二代，哪个不比他强？就是呀，阿姨建议你啊，赶紧把他踹了。以你的条件，找个更好的那是轻而易举的。就是，阿姨们，你们别为难张超了，我答应你们投资的事情就是了。不过投资都是有风险的，我提前把话说清楚。什么风险啊？这个项目啊，稳赚不赔。就是。你来这儿干嘛？赶紧给我滚出去！凭什么滚？因为这里是王家村。你脚下的这块地都是我的。怎么是你们的？哟，这不是韩家大小姐吗？忘了你们是来买土地的。巧了吗？不是，现在这块土地在我手里，想要买那要经过我同意。不可能，他昨天不是很嚣张吗？这块地绝对不能卖给他。秋姨，怎么回事？你得罪他了？韩大小姐，昨天你给这个废物出头的时候不是很嚣张吗？没想到吧，风水轮流转了，还有这回事啊。素媛，你看你这个女婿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到嘴的鸭子都被他搞飞了。你这个丧门星，原来是你连累我女儿，赶紧给我女儿离婚，滚出韩家。王小姐，你看我都替你出气了，你大人不计想不过吧。晚了，这块地呀，你就别行，你们韩家已经失去了跟我们合作的资格。不要把话说得这么绝嘛，万一这个废物愿意跪下给我磕三个响头，这件事情也不可以商量。你聋了吗？还不赶紧跪下磕头。昨天你没把我弄死，今天就把你弄死。操你妈。张超你疯了。赶紧给我滚，这一块地了一粒沙子都带不走。你个废物，你知道你害我们韩家损失多少钱吗？韩家的丧门星迟早要破产，赚钱的机会都被你这废物给黄了。你赶紧跪下磕头，磕10个响头，磕100个响头，就算是今天磕死在这儿，今儿也
阿瑞满意。今天我就算死，我也不会给这两个王八蛋磕头。我替他跪。你，李少，你看到了吗？这尊贵的韩家大小姐居然给我们跪下了，她之前不是很嚣张吗？韩家大小姐，哎，来道个歉，让我听。对不起。我告诉你，今天感动李少一下，我让你双倍奉还。皇帝，你找死！张超，不要再胡闹了，这个合作对韩家很重要。可是。让你可是、啊、你们也是来买地的吧？赶紧走吧，今天这地呀、啊、谁也不卖。我吴三虎要买的东西你卖也得卖，不卖也得卖。小虎爷，我家小姐看上的人你也敢动？你他妈活腻了吧？虎爷，这个人你罩的呀？罩个屁。不是虎爷，我甭你哪那么多废话。我说不能动就不能动。你说不能动就不能动。闭嘴。虎爷，那既然今天你来了呀，那这个面子无论如何都要给。来来，把合同给他。张超，从今以后我只是你仰望的女人，而你也只配做一个窝囊废。就是，我回去啊就把这个废物赶出韩家。王小姐，你消消气，咱们合作愉快。舅爷，这合同千万不能签。张超，你发什么疯啊？你还嫌我被你害得不够惨是吗？这可是几十个亿的合作，你个乡下来的穷小子，你懂什么呀？我虽然不懂做生意，但是这个合同只要签了就一定会续。张超，你是故意要搅黄我的项目是吧？你就怕我当了富婆之后把你踩在脚底下是吗？李子豪，你自己说说这个合同到底有没有问题？说呀。张超，给你机会你自己不珍惜那就不要怪我，想要签这份合同的人多的是。真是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李少，他是个傻子，你不能牵连我们呢。我们还想跟你合作的。这样，原本我想投一个亿，现在我决定投资两个亿。素媛，你管管这个废物。就是。滚，我要给我滚多远。秋爷，你一定要相信我。这下好了吧，你连这软饭都吃不上了。我这里呢有一块钱，等你要饭的时候就有资金，千万别饿着自己啊。李少，你真是宅心仁厚啊，还怕他饿肚子。妈，看在你刚才帮我的份上，给你提个醒，这个项目一定不能接。论鉴宝你有两把刷子，但论投资我随便拉条狗。瞧，信不信由你。那个谁、哎、出来。你那个项目我打算投五个亿。不是虎爷，咱不是说好了十个亿吗？妈有意见？不是虎爷，这主要是五个亿他利润低。我他妈说多少就多少，再逼逼一句我现在就把你剁碎了喂狗。哎，要是那小子还不亏钱非扒了他皮。我投了一个亿，保守估计啊得翻几番啊。我投了两个亿，等收益回来啊我们全家就去国外当人上人了。你们这算什么呀，都是小打小闹而已。我可是瞒着我老公偷偷把房子都抵押了，就是为了大赚一笔的。还是你有魄力啊。大家请吃饭啊。好说，不过呀要是没有素媛姐我们也不可能有这样的机会呀。谢谢、阿姨们，投资都是有风险的，没有稳赚不赔的买卖。哎，我说你，哎呀不好了。怎么了？老爷子来电话说王家村那块地是骗局。秋爷，你没把钱打过去吧？你不是说那块地很值钱的吗？会赚不赔的吗？你说呀，你说呀！我不想做人下人了。我们难得好姐妹，就
秋姨，你别着急，我去找他。哎呀，这，你怎么也来了？你是来捡漏的？捡漏？什么捡漏？你上次在我店里买那几个元青花，我就在这个村里收购的。今天不是想来再碰碰运气吗？毛都没有。哦，我不是捡漏的，我是来找人的。找人？挖到古董了！挖到古董了！你们城里人见过使馆，给我们看看这个东西值钱不？就这一个吧，还有吗？坑里老鼻子多了，多得数不过来了。我操！虎哥，你这是干嘛呀？怎么倒的血霉了？老子投资了5亿，全他妈让人给卷走了。今天我必须平了王家村。我不是说了吗，不要投吗？你怎么不信我？我本来想投10亿，后来听了你的话，我就投了5亿，那也没少赔啊，咽不下这口气。那你现在找那些无辜的村民有什么用呢？没有，用你他妈多管闲事！老子帮你一次，你现在就敢蹬鼻子上脸是吧？如果你还想把钱要回来，就听我的，不要闹了。我保证，明天你不仅会补上5亿，还会大赚一笔。真的？我。我还是那句话，信不信由你。你说说这是？秋爷，秋爷，好消息，咱们那块地是块宝地，肯定能生。你又发癫？你说是块宝地，那你来接盘好不好？各位阿姨，那块地肯定能升值，你们就等着明天的好消息吧。人都把钱卷跑了。那个地没人开荒，它就是块废地，还升值，这你个头啊！韩秋怡，你是故意让这废物来演戏，想拖延时间是吗？韩秋怡，这笔生意可是你妈拉着我们做的，今天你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各位阿姨，我早就提醒过你们，任何投资都是有风险的，发生这样的事情我也不想啊。那不行，给你两个选择，要么还钱，要么把我手里的地收购了。哪有这样的道理？我们韩家亏得更多。那不行，父债子还，父债你还。你要不还钱，要不我让整个韩城的人都知道，你们韩家人在骗钱。够了，不要为难我老婆。你们的地，我全收了。你哪来的钱？放心，这件事就交给我。你真的愿意收购我们的地吗？我早就说了，小张一表人才，是个厚道人。你们看吧，关键时候还得看人家小张啊。你愿意出多少钱买我们的地？我这里只有1亿。1亿？一个亿啊！哎呀，老女婿啊，肥水不流外人田，1亿就1亿，妈的地卖给你。妈，你也买了？你买了多少？妈的养老钱都搭进去了。几位阿姨也就算了，连你也要坑张超是吗？他是我女婿，替我分忧怎么了？小超，妈给你补。只要你把妈的地收了，妈以后再也不会看不起你了。周素媛，你坑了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路给堵死了，你这个贱人太不地道了。我就要9000万，8000万，我只要8000万，2亿的地都给你。我只要5000万，都别给我争。他是我女婿，当然得先买我的地。什么女婿？这个贱货在我们面前把你说的比狗屎还臭。对呀，小超，这样的家不待也罢。哎，你现在就离婚，阿姨给你介绍个更好的。都别争了，阿姨的女儿嫁给你。你个贱人，老娘撕烂你的嘴！怎么打人呢还？张超，你别看戏啊！行了，都别闹了，不然我就不买了。我这里有1亿，既然你们都想卖我，那就按土地占比自己协商吧。1亿就想把我们的土地全部收购？你胃口也太大了吧。其实我倒无所谓，你如果不卖我的话，其他人也能分得更多。小超，你别太急呀，阿姨也不是说不想卖呀。各位看清楚协议内容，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就签字按手印吧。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好女婿，妈已经签好字了，你看这钱什么时候转给我？我也签好了。已经按照各位的地皮面积的比例打过去了，你们查收一下。到了到了到了。
哎，那咱们先走吧。那我们先走吧。走走走走。我跟你说啊，这小子就是个傻子，怪不得周素媛看不上他。是啊，大傻帽。走走走走走。你真是个傻逼，你气死我了。妈，你信不信这块地明天就会暴涨。你的意思是说我们这些人的眼光还不如你个乡巴佬了？妈，张超拿自己的钱给你擦屁股，保住了韩家的名声，而且刚刚你也说了以后不会看不起他，你怎么能出尔反尔呢？他就是个傻子，我逗傻子玩有什么不可以的？他要不是傻子，那一个亿就应该都给我，吃里扒外的东西。爷爷，您出院了。啊，就是一点小擦伤而已，而且医院的饭我也吃不惯，所以就回来了。坐吧，坐吧。小超啊，在韩家住的还习惯吧？素媛没有为难你吧？爷爷，妈对我特别好，还把赚钱的项目给我。什么赚钱的好事情啊？能说给我这个老头子听听吗？爷爷，事情是这样的。素媛，你太过分了啊！你自己惹的祸，却让小超去给你擦屁股，你还有半点做长辈的样子吗？爷爷，你别生气，那块地肯定会涨。我也感谢妈把这个挣钱的机会让给我。你看看，啊，人家小超多懂事，这个时候还在维护你的面子，还不赶紧去给他道歉？道歉就不用了，只希望到时候赚了钱，妈不要后悔把机会让给我。张超，老爷子，我今天就在这儿表个态，我肯定不会反悔。我要是反悔的话，我不能好死。算了，小超，让你受委屈了，回头我就让财务把钱补给你，怎么能让你出钱呢？你要这样说的话，就没把我当下。好，好，我们是一家人。宋秘书，你怎么来了？你一定就是张超张先生吧？你是？张先生，只要您在这签字，您将成为我们海市最年轻的百亿富豪。宋秘书，你是在逗我玩吧？就他那德行，怎么会是百亿富豪呢？放肆！怎么跟宋秘书说话呢？宋秘书，您不妨再讲得清楚一点。是这样的，王家村那块地刚刚挖出了一个墓葬群，其规模之大举世罕见。后续为了更好地展开考古工作，上面打算拨款500亿来买下这些地，而张先生是拥有这些地最多的人。这些消息已经在网上传得沸沸扬扬了，你们难道不知道吗？500亿！你们韩家不仅眼光好，连运气也是真的好，尤其是张先生。张先生，快签字吧。你也签吧。那我就先告辞了，后面银行会把钱打到你们账户上。慢走啊。你肯定视线得到风声了，要不然不会买我的地。你还给我，妈，怎么可能呢？要不是你带你那几个好闺蜜一直跟着我呢，张超能当这个冤大头吗？那我不管，那可是好几百个亿啊！你还给我，还给我！你看看你，还有做长辈的样子吗？你打我！你们都当我不存在是吗？苏媛，你刚刚可是当着大伙的面发过的誓。你就这么快就忘了，真的想不得好死啊？我，这件事情就这么过去了。如果以后我听说你继续纠缠小超的话，从今往后你别想再在韩家拿到一分钱。爸，我知道了。哎，老公，你怎么知道那片地要涨？哎呀，老婆，真消一刻值千金，别谈这些了。该办点正事儿了。谁来电话呀？我妈。儿子，我给你相中一个女孩，人家在银行上班，条件刚刚好，你去跟她见一面。哎呀，妈，不用说了。我已经结婚了，我跟我老婆关系特别好，这世界上没有比我老婆更好的人了。你不是和王丽芬了吗？
哎呀，说来话长，我先不说了，到时候我回去之后跟你说啊。我都跟人家女孩妈打好招呼了。哎，行了行了，我知道了，我明天去一趟银行跟人家说清楚，好吧？那你得请人家吃饭，跟人家道歉啊。行，我知道了。哎哎，别以为说两句好话我就原谅你，在我气消之前，你就乖乖睡地铺吧。你这个送外卖的怎么回事？我说了多少次，外卖放外面，不要给我打电话，等着我给你差评吧。我不是来送外卖的，我是来相亲的。你是来相亲的？你爸昨天不是还说找到那个百亿富豪的联系方式吗？今天就跟这样的人相亲啊？座驾还挺别致啊。你就气这个东西来相亲，丢死人了。对不起，这个是我考虑不周。这样，我现在叫个车请你吃饭赔罪。我档次可是很高的，一般的饭店我可不去，我要去全海城最昂贵的西餐厅，请得起吗？行，没问题。别装了，那里一招龙就88,000。你个骑单车来相亲的穷逼，不会是要卖肾请我吃吧？放心吧，李小姐，我有钱，我骑电动车主要是怕堵车嘛。方便不堵车？我看你骑单车来就是怕订单送晚了被人投诉。李小姐，你要是这样看不起我的话，那我就不奉陪了。哎，等等，这就想走啊？如果你要是因为之前的事情介怀，我给你道歉，对不起。没那么简单，我同事他们现在都误会了，你必须进去跟他们解释清楚，不然他们肯定会造我的谣言，影响我的形象。那你要怎么解决？现在进去跟他们说清楚，你只是一个送外卖的，跟我没有一毛钱关系。不是李小姐，你要面子我就不要面子的吗？你个破送外卖的，你要什么面子？要不是你那个跟乞丐一样的老妈求着我，你连我的手机号你都不配有。现在进去跟他们解释清楚，不然你母子俩都要好看。行，那我就如你所愿。哟，李娜，都把相亲对象带进来了，是不是要跟大家炫耀炫耀呀？你在咱们银行也算是一枝花吧？你的梦想不是嫁给亿万富翁吗？你身边的这位看着可不太像。你们两个少在那嚼舌根了，他只是来送外卖的，跟我没有任何关系。快告诉大家是不是这么回事。对，我澄清一下，我就是个送外卖的，跟李小姐没有任何关系，大家不要误会。现在你们听清楚了吧？他只是来送外卖的，你们少在背后嚼舌根。好了，这里也没你事了，滚吧。你的事儿办完了，我的事儿还没办。你个臭送外卖的能有什么事儿？把我卡里的钱全取走，顺便销户。我知道你很生气，但是你不觉得你这个行为特别幼稚吗？一个破送外卖的卡里能有多少钱？还销户啊？销就销呗，还威胁我？我们银行差你那几百块钱。什么情况呀？怎么转账失败呀？哎，我这也是，转账功能好像被禁用了。行长，咱们银行出故障了。故障个屁！今天那个百亿富豪把他的钱全部转走，如果不搞清楚原因，银行就等着破产，所有人都得滚蛋。你呀你呀，你知道我顶着多大的压力，将百亿富豪的账户交给你来维护，没一天时间就出了这种问题，你得给我个交代。行长，我也不清楚怎么回事，我现在立刻给他打电话把事情问清楚。喂，你好，我是海城银行的员工李娜，您叫我小李就行。我想咨询一下您，您突然把钱都给转走了，是我们的服务不够周到吗？请您务必跟我说清楚原因，好让我们有个补救的机会啊。不必了，你们刚刚这么牛，看不起我这送外卖的钱。记得把我户销了。哥哥哥哥哥哥，我错了，你原谅我，我们在一起吧，我觉得我们非常合适。李小姐，刚刚咱们在里面不是已经撇清关系了吗？一毛钱关系都没有。没有没有，我刚刚是在考验你，考验你。那我通过你的考验吗？那必须通过了呀，哥。不好意思啊，李小姐，你没通过我的考验。喂，我吴三虎。
您真神了，说亏就亏，说赚就赚，这本事牛逼。兄弟想请您吃顿饭，请您务必赏脸。行，你说个地方吧。嗨，张超，没想到你也来参加我的生日聚会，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你是林小曼？哇，你现在这么漂亮。哎呀，这不超哥吗？你那豪车不开了呀？开着小破电驴了？哦，我懂了，这叫低调。什么低调呀？这是人家吃饭的东西。哎，张超，不是我说，咱们都是大学毕业，咋就你去送外卖去了？你把我们的脸都给丢尽了。张超送外卖自食其力没什么不好的呀。小曼，你还没看清楚啊，他现在已经不是学校里以前那个风云人物了，他就是来蹭饭的。就是这我哥吃顿饭50万呢，他肯定得蹭啊。我听说呀，这地方吃饭没点身份连门都进不去啊，咱也只能跟着伟哥你混进去。可不是吗，张超，还不赶紧谢谢。我不是来蹭饭的，是有人来请我吃饭的。超，没事啊，跟我混，我带你见识见识什么叫海城的上流社会。走了走了。哎，这杨伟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不要跟他离这么近。别这样说，他们人挺好的，知道我今天生日还专门请大家吃饭，看在大家同学一场的份上，你给我一个面子，别闹矛盾了，一起进去吧。好吧。今天不能去。你他妈是干什么呢？我是这儿的经理。经理是吧？睁开你的狗眼，好好看看我。我杨伟，认识啊？前几天在你这儿预定了白金包间，你干什么不让进？今天有贵客临门，暂停营业一天，所有预定全部取消。算你狠！什么玩意儿？没事，咱们换一家好了。看来这上流社会的大门给你关上了。你少给我说风凉话，小曼，你放心。一定是他们搞错了，今天这顿饭我指定让吃上。怎么回事？哎，看来今天这顿饭吃不了喽。哎呦，我你行你上啊，等着。哎，不要，杨伟都搞不定，你去肯定也没用吧。放心，看我的，起开。我伟哥都吃了瘪，这家伙过去不得被打个半死。这张超真是一只死活，估计是想在小曼面前逞强吧。他算什么东西，我伟哥都搞不定，他能搞得定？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狗眼看人低，没有认出各位贵宾，快里面请。你发现没啊，咱们今天进的这个包厢不是白金包厢，是钻石宝箱，听说来这吃顿饭最少要500万。是啊，这张超现在比杨伟还牛啊。不知道。超哥，您喝茶。张超，没想到你现在这么厉害。那个，我公司遇到了一点困难，你看能不能帮帮忙？什么困难，尽管说。装的还挺像，你们不会真的以为他混得比我还牛逼吧？啊，他一定是扯虎皮拉大旗。跟经理说了我的真实身份，人家才让咱们进来，还给咱们免费升级钻石宝箱。我操，我就说嘛，一个送外卖的呀，你有多大能量啊，啊，在这狐假虎威呢？还是您呢？来，喝茶。小曼，真正有能耐的人是伟哥，你有难处你就跟伟哥说，那伟哥能不帮你吗？小曼，我对你的心意你应该清楚，有什么问题尽管提。其实没什么事儿，不麻烦你了。对啊，小曼，有什么事你就说吧。我因为运作公司借了一个惹不起的人一笔钱，如果明天还不上，我可能就有大麻烦。你不会是借了虎爷的高利贷吧？那这下可麻烦了，那虎爷可是杀人如麻的，借他钱不好，那可都要沉塘喂鱼的啊。这怎么办啊？小曼，没事，这事儿你不用着急，小事而已，我给小虎打个招呼，他不会为难你。你叫虎爷小虎，你知道虎爷是谁吗？你不要命了？我当然知道，就是他请我来吃饭。你小点声，
这让虎爷知道你在这里吹牛，那咱们几个可都被你害死了。我说张涛，你差不多得了啊，你让大家伙听着都尴尬。小曼，你也别担心啊，不就是个道上混混吗？咱们把钱还给他，他还敢多放一个屁吗？我给你推荐个股票，稳赚不赔。真的啊，伟哥，我什么时候骗过你们啊？楼下那车看见了吗？我炒股赚的，人家都说我是东方巴菲特。哇，伟哥牛啊！一定要记得带带我们。对啊，对啊，对啊！我一般不给人推荐股，因为有一句话说得好啊，这个人呢，他挣不到认知以外的钱，就算赚回来，他也会通过其他方式赔出去。所以这次啊，你们谢谢小曼，感谢曼总，感谢曼总。张超，你看杨伟那么有把握，应该挺稳的，你要不要试试啊？我不会炒股，我就不玩了。一个土包子连炒股都不会，他一个送外卖的哪有钱炒股啊？没事啊，哥们让你赚钱。看这股票了吧，重仓锁定，稳赚不赔啊，稳赚不赔。我就先投100,000看看吧。怎么才100,000呢？小曼，怎么也得100,000啊。那我投100,000。哎，小曼，10万块已经不少了，小赌怡情。张超，你炒股看的是技术，看的是眼光，什么叫小赌怡情啊？不懂别瞎逼逼。伟哥，我觉得张超说的有道理，要不先投100,000看看再说。行，等你。别后悔啊，买啊。伟哥，我已经买好了。哎呦，我错，真涨了，这是妖股吧？哇，涨得也太快了，伟哥。啥？涨了，真涨了。还得是你眼光高啊，要不说怎么是你能赚到钱呢？张超，你看真的涨了。那东方巴菲特的名号是白叫的？说让你们赚钱就让你们赚钱。牛啊，太厉害了，我伟哥。哇，小曼，见好就收吧，这些股别跑，不然股价肯定会跌。伟哥，要不我先把这些股票先卖了吧。小曼，你要是听我的呢，就再等一等，我有个内幕消息，今天晚上会有一个大行情。我操，还有大行情呢？那赶紧加仓了。我加50万，我加30万，我也加30万。活该你们几个挣不着钱，这么好的机会摆在面前畏首畏尾。给你们看看老子的仓位啊！哇，我操，500万，本金加利息都翻2倍了。加，不愧是伟哥。人这一辈子赚钱的机会就是那几次，错过了那你就只能眼睁睁的看着错，最后平庸一生。夸我，通透。哦，对，伟哥通透，伟哥通透。就比如说张超吧，我愿意施舍他一个赚钱的机会，这都把握不住啊！每天就送那个外卖，每个月风里来雨里去，就赚那几千块钱。这叫什么？这就是穷人思想，手无寸光啊！既然你那么自信，敢不敢跟我打个赌？你一个外卖员，你拿什么跟我赌？赌你那个破电瓶车吗？伟哥，你这不是砸人家饭碗吗？人家没个电动车，怎么送外卖呀？怎么样，张超，你不会是怕了吧？怕小曼见到真正优秀的男人就看不上你了。就赌一会儿你们几个都血本无归。行啊，那要输了呢就跪下给我磕3个响头叫爷爷。敢不敢？别张总，敢不敢？敢不敢？别赌，他是靠这个吃饭的。小曼跟他说这些话，他现在除了嘴硬他还能做什么？就看着就行了。我去，又开始涨了。哎，咱们的本金都快翻了。嗯，我去，小曼，这事实已经很明显了，这跟着伟哥就能赚钱。哎，你还信他？当时你要跟着伟哥投了100万，你至于挣那点钱吗？哎，对了，小曼，你不是欠我多久？马上就能翻倍。那就再加200万。你欠虎哥多少钱？800万。200万不够啊，我再借点去。张超，你看能不能借我点？小曼，不用那么麻烦，你欠小虎的钱我打个电话就可以解决。你怎么还装逼呢？啊，不借就不借，还打个电话就能摆平，你算何聪啊？没打通，
没事，他一会儿就过来了。差点让他把这逼庄园了。小曼，还没看出来吗？他就是压根就没想借你钱，所以才找这些理由。张超可能真的没钱吧，那就算了。哎，小曼，这你就有所不知了吧？张超他有钱，他跟王丽结婚那会儿，那彩礼前后那筹了70多万呢。可不就是吗？现在你遇到困难，他连一毛钱都不借给你。当时你在学校的时候还这么帮他，真的是。就是就是。五哥，你帮我把这200万都加进去。小曼，真不要投。够了，张超。我们是什么关系？我们是同学。你不想借我钱，我可以理解。伟哥，你看能不能借我点儿？我脸皮可没有某些人那么厚，咱俩什么关系？老同学啊！你问我借钱，砸锅卖铁我也得借。哎，100万，谢谢伟哥。快看，快看！伟哥牛啊！我的天哪！伟哥，我爱死你了！你看这整的，哎呀，这跟着伟哥是要发大财呀！这长得跟吃了血饭似的，根本停不下来呀！真是谢谢你，我从来没想过赚钱会这么容易，才十几分钟，我欠五爷的钱就已经够还上了。哎，小子，既然钱够了，那就赶紧抛吧。张超，你有完没完？我看你是真的变了，现在的你在杨伟面前简直不值一提。你以为我提醒这么多次就是想在你面前表现吗？难道不是吗？你不就是看人家小曼女大十八变，现在变漂亮了，然后你就想在人家面前装吗？结果还装漏了。小曼，我还是担心你太天真太单纯了，你一直在被他蒙蔽，你知道吗？不过你现在能看清楚他的本面，我觉得我做这么些我很欣慰啊，我很欣慰。杨伟，你不要再蛊惑小曼了。张超，你不要冤枉伟哥，他没有蛊惑我，是我太天真了，天真到现在才看清楚你。原来王丽抛弃是有原因的，你的眼界跟认知实在是太低了，还见不得人好活。我在你面前就是这样的人吗？可是股票现在还在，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哎呀，张超，太狭了，你自己穷也就罢了，你还拦着不让他们挣钱。你知道你跟我的差距有多大了吗？现在形势已经很明朗了，你已经输了，赶紧的给我伟哥跪下来磕三个响头，然后叫声爷爷，然后滚蛋。太惨了，当着曾经追过自己的女人的面给别的男人跪下磕头，我要是他呀，我就是跳楼自杀也不受这憋屈啊。你跟他费那么多些话干啥呀？啊，赶紧磕头叫爷爷。伟哥，那么磕头算了，让他赶紧走吧。小曼，这事儿你别管啊，这是男人和男人之间的承诺，他必须得兑现。最新消息，最近火热的 AI 领域龙头股魔眼科技涉嫌财务造假、内幕交易，股民的资金去向不明，现已被证监局紧急查封，望各位股民稍安勿躁，等待后续调查。魔眼科技，那不就是咱们刚才买那只股票吗？不好，赶紧跑。操他妈，怎么交易不了啊？我刚刚查了，这个公司就是个皮包公司，完了，全完了。杨伟，你不是说会赚钱吗？现在怎么办？一定是技术上的问题，一会儿还会涨回来啊。涨什么涨，还涨都退市了，我去。杨伟，你不是说你是什么东方巴菲特吗？我老婆本都赔进去了，我要打一辈子光棍。别废话了，赶紧给我赔钱。你他妈疯！赚钱的时候你们一个个都不说话，现在亏钱了一个叫的比一个凶。我告诉你，老子亏的最多。早知道我就应该听张超的，现在完了，彻底完了，五爷不会放过我的。张超，你有没有办法？超哥，你之前说那个股票它一定会跌的，你是不是有什么小道消息啊？超哥求求你，你救救我吧，超哥。超哥，刚才是我们的不对，你可不能见死不救啊。早知如此何必当初，你们仔细想想，我提醒过你们多少次，
你们有一次听过吗？虎爷，虎爷，伟哥，他就是虎爷，你得帮我。不就是一个混混？看我的。你就是虎爷吧？谁呀、啊？我朋友小曼说在你那儿拿了一笔钱，给我个面子，宽限点。原来是你啊！上次跟你说那事儿，考虑怎么样了？虎哥，大家都是场面人，我也在道上认识几个。林小曼是我的女人，不能动，懂？张先生，这些都是您的朋友。你问他个送外卖的干什么呀？今天这事儿就这么定了，你今天给我面子，将来你会很庆幸你今天的决定。我操！哪他妈来的傻子？张先生带我赚了十几个亿，不是你的吗？你放屁！他就是个送外卖的，怎么可能带你赚几十个亿？张先生的能耐是你能懂的？我傻逼！张先生，不好意思啊，手下兄弟办事不力，放几只苍蝇进来烦你，回头我好好教训一下他们。哎，不是你手下的问题，这几个是我同学。是我把他们带过来的。咱们能进钻石宝箱，原来不是因为杨伟的原因，而是因为托了张超的福啊。怪不得杨伟连门都进不来，张超一句话咱们进来了，原来他才是那个大人物。这张超说虎爷请他吃饭，我们还不信呢。刚才给你打电话你怎么不接啊？正在给您准备见面礼，所以没来得及接。什么见面礼？包你喜欢。儿给我带进来。这几位要杀要剐，您一句话的事儿。杨伟，是你吧？快救救我们啊！你们这是犯罪！我去，你算什么东西？我要不是看在你是张先生同学，对你一忍再忍，再立的规矩，信不信我现在就把你剁碎喂狗？张超，我知道错了，你就放过我吧，放过我吧！闭嘴！我错了，超哥，你就放过我吧，啊，你把我放了吧，超哥！小超啊，都是我猪油蒙了心，之前我不该那么对你。你不是喜欢丽丽吗？我现在一分钱的彩礼都不要了，还有那20万，我现在都还给你，我全都给你。你现在做什么春秋大梦？张先生身价几百亿，我们海城最年轻的顶级富豪，要什么女人没有？能看上你女儿，我呸！百亿富豪！天哪！昨天福布斯公布了一个新的富豪，可年轻了，才20多岁，没想到就是张超。这超哥这么厉害，这一句话就免了林小曼的账了。他不就是送外卖的吗？怎么会有那么多钱？张超，我知道错了，你就原谅我吧。我们结婚，我嫁给你，以后我就专心做你的贤妻良母，好不好？现在让我放了你，当初你们怎么不放了我呀？就是这个贱人勾引我，我是被逼的。你放屁！你可千万别信他的，都是他逼我的。对对对，他就是个杀千刀的，还一直蛊惑我，说他自己多么有钱，还说你没出息。都是被他给哄骗的呀！你们两个贱人，苍蝇不叮无缝的蛋，要不是你们两个爱慕虚荣，你个势利眼，我怎么可能得势于你？小虎，按照你们的规矩，这些人该怎么办？像这种狗男女，男的直接善了，当一辈子太监。哎呀，我该了。至于女的，自然是送去卖了。如果他们三个骗了那么多钱，这么仇对他们，是不是太不一样？要不直接拉去投江，感觉。我不想死啊！我这么年轻，我真的不想死。投江喂鱼就算了，咱们是文明人，就按第一种方法做吧。今天要不是张先生网开一面，你们都得死。
记得感谢张先生。滚！杨伟，你要干什么去啊？你是不是忘了你还有什么事啊？赵哥，我不是故意勾引林小曼的，我错了，我不想当太监。赵哥，赵哥，对不起，您大人不计小人过，您千万不要跟我们一般计较啊。对，赵哥，咱们好歹大学同学一场，您一定要网开一面，饶了我们吧。都滚吧。谢谢赵哥，谢谢赵哥。等等我。哎，美女，你可不能走。五爷，你看能不能再宽限我几天？我没记错的话，你好像上次也是这么说。你可别把虎爷的宽容当成你放肆的资本。我就算死也不会让你碰我的。能不能给我个面子？张先生，您想保他？能不能把他的利息去掉，再给他一段时间让他把本金还上，这事儿就过了。既然您都开金口了，别说是一点利息，全免也没事。欠债还钱天经地义，况且我和他只是同学关系，这样做也算仁至义尽了。成，我听您的。张成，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能跟你一起吃饭。咱们俩是同学，以后肯定会有机会的。哦，对，生日快乐。谢谢。我知道今天有很多人在你面前认错，但是我还是想跟你说一句对不起。要不咱们换个包间，今天我必须好好谢谢你，昨天一句话就让我摇身一变成为海城有数的富豪。您就是我生命中的贵人。哎，贵人不敢当，要不是你信我，我怎么能带你去赚钱呢？我是个粗人，漂亮话不会说。这样，我吴三虎以后就为您鞍前马后，但凡哪个不长眼的要是惹了您一句话，我立刻带人铲了他全家。你现在好歹也是个亿万富翁，别成天想着打打杀杀的事。您就是那个求求您救救我家小姐。你先起来，先起来。你家小姐就是上次买元青花的那位？哎，对。哎，你家小姐要钱有钱，要人有人的，什么事情办不出来还需要我帮忙？海城就要变天了。究竟怎么回事？最近国外有个财阀正在阻击海城的所有企业，江家身为海城的龙头企业，自然是首当其冲。几个回合交手下来，江家已经损失惨重，江老爷子也被气得卧病在床。本来两个亿对江小姐来说无非就是九牛一毛，但为了填补这个窟窿，所以上一次才会欠下您的那一个亿。原来是这样啊。还有海城的刘家已经投靠了海外财阀，刘家狗仗人势，命逼着我家小姐一定要嫁过去，并且他们扬言要灭了江家。这件事情是挺棘手，虽然我是百亿富豪，但恐怕也帮不上什么忙啊。江先生，您的能耐我是清楚的，求求您，您想想办法一定救救我们江小姐。我们家小姐对您可是很有好感的。刘凯，你又来干什么？我跟你讲，你死了这条心吧，我是不会屈服你的。婉婷，刘凯是我以前的名字，我现在有个新名字，叫做理查德刘。不会是罗德集团赐给你的吧？江婉婷，我现在刘家背靠罗德财团，你江家凭什么跟我抗衡？你们刘家和我们江家都是海城龙腾企业，你怎么能当叛徒呢？不觉得很耻辱吗？这叫识时务者为俊杰。你们江家前几天股票跌成什么样子，心里没数吗？还不长记性呢。您稍安勿躁，我来劝劝我堂妹。那你最好快点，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妹妹啊，别再意气用事了，现在刘少可是罗德财团的红人，整个海城的企业以后恐怕都得仰仗他吃饭。现在刘少要娶你，你一定要好好把握呀。那你自己为什么不嫁？你是谁？谁允许你进来的？嘿，这是我男朋友，他可是海城最年轻的百亿首富，前途无量，我要嫁给他。蒋薇，我需要一个合理的解释，
否则你们江家也没有存在的必要了。区区百亿就来趟这趟浑水，你知道罗德财团的实力有多雄厚吗？强龙还不压地头蛇呢，你们江家身为海城的龙头企业，这么快就要给人家当软骨头，还没开始打呢就要投降，还想着把你妹妹给嫁出去。你一个外人凭什么管我们家事？哎，我都要嫁给他了，那他就是我们江家的姑爷，他当然有资格管我们家事了。百亿富豪很牛逼吗？别说在罗德财团面前，就算在我刘家面前，你也就是一只蚂蚁，我一脚就能给你踩死。罗德集团有多牛我不知道，但是他家的狗叫得挺凶。确实这条赖皮狗可太烦人了。什么赖皮狗啊，就是条牧羊犬，那人家拉泡屎给他吃就忠心耿耿了，还想着帮主子咬自己人呢。一群土包子，你们根本就不知道罗德财团有多厉害，给罗德财团效忠的机会你们一辈子都得不到。有做人的机会你不要，你非要做条狗啊。小子你死定了，等罗德财团摧毁整个海城的经济，你连睡大街的机会都不会有。至于你们江家，就随着海城一起覆灭吧。No！ 刘少，江婉婷，你看你干的好事，我这就回去告诉爷爷。张超，你刚才的样子可真帅，我都被你迷死了呢。戏已经陪你演完了，别入戏太深。悠悠，你还觉得吃亏了？本小姐告诉你，我现在已经无家可归，现在身上一分钱也没有了，我的卡还被冻结了，你可得帮我安排好。行，那我就带你去开房。去就去，我怕你啊。不是说去开房吗？带我来这儿干嘛？这连个床都没有，你不会是想在这儿？这也太脏了吧！不是你一个小姑娘家的，脑子里想的什么肮脏思想？那你带我来这儿干嘛？这里就是以后的办公区域，我刚刚注册了一家投资公司，还需要你帮我做点事情。合着你是来让我给你打工的呀？我可是江家大小姐，你请得起我吗？我不是要请你，我就是想问你，你有没有兴趣跟我一起把罗德财团打出海城？我当然有兴趣啦，不过就咱俩这不是开玩笑吗？这你就不用操心了，我现在需要的是一个信任的人帮我打理资金，我说什么他就做什么。江小姐，你愿意做这个人吗？你有多少钱？300亿。300亿，我承认你这个年纪有300亿已经很了不起了，但是那罗德集团据说有10万亿的资产，其他资产更不知道有多少了，你这300亿扔进去连个水花都砸不起。如果我是世界首富呢？我承认你有300亿的确很厉害，而且你的鉴宝也很有一手，不过世界首富你就别开玩笑了。我没有开玩笑，如果你按照我说的去做，说不定这个目标很快就能达成。这么自信，我倒是来兴趣了，我们打个赌。你欠我1亿都没还呢，还跟我打赌？你要是赢了，我随你想怎么样都行，任何条件我都能答应。真的什么条件都能答应？你想什么呢你呀，臭流氓。哎呀，不跟你开玩笑了，我要是赢了你给我打一辈子工，江大小姐给我打工，想想还挺爽的。你要是真成了世界首富，给你打工我好像也不亏啊。一言为定。这个呢是工作内容，帮我把300亿全部投进去。你疯了，哪有这么投资的？这么多项目你看过市场调查了吗？知道这些公司的业务流程吗？看过他们的财报没？公司规章制度第一条，永远不要质疑你的老板。你这个投资法不是明摆着亏钱吗？又是期货又是股票的，我看还有什么夕阳产业，有些概念公司他拿具体的产品都拿不出来，你这都敢投？你只管照做，3天之内必见分晓。
你个废物，竟然跑到江氏集团装，得罪了刘家，你是不是想害死我们家呀？这下麻烦大了，我们韩家本来不想趟这趟浑水，可被这么一搞，恐怕是被人盯上了。你是不是以为你有几百个亿，你就可以肆无忌惮的装啊？张超，你老实说，你跟江家小姐究竟是什么关系？好啊，张超，没看出来呀，你才来我们韩家多久，就学会沾花惹草了，还就掺和江家和刘家的事儿。我跟江家小姐只是普通朋友关系。如果只是普通朋友，那你为什么要帮她出这个头呢？我帮她只是出于朋友的友谊，况且难道你们没有发现吗？罗德财团想要吞并整个海城，根本不会因为咱们不招惹他们，他们就会放过我们。小张说的对呀，没有人能在这件事上独善其身呢。老韩，你这意思想支持江家，可江家现在自身难保，你让我们都去陪葬吗？放心，有我在，江家不会灭亡。你算个毛啊，要我说啊，还不如支持刘家，说不定还能抱上罗德财团的大腿。韩家宁愿站着死，绝不跪着生，谁要再敢跟我提这件事，就立马给我滚出韩家。爸，我这也不想看着我们韩家覆灭。连小张都明白的道理，你作为一个长辈却如此的糊涂，气死我了。那咱们现在该怎么办呢？小张，既然你这么有信心，那我韩家就鼎力相助，陪你搏一次。不用了，爷爷，你们就等着看吧。老板这么暖心啊，把我感动的要以身相许，我怎么办？你在这儿睡了一晚上，情况怎么样？哎呀，亏麻了。你的资产一个晚上已经缩水到三分之一了，我看是你折腰不远了。这估计是我这辈子最大失败的投资。就是在着火的现场，那么自然离这个大火的后面已经过去了五个多小时的时间，站在这里还是能闻到。天大的利好消息啊！张超，这是做了什么狗屎运啊？这把火该不会是你放的吧？有你这么跟老板说话的吗？就这么短短一会儿，咱们投资的那些石油期货已经翻了五倍了，并且还在涨，停不下来了。这还只是个开始，你呢最好洗把脸清醒一下，好好工作。你这就是运气吧，我跟你讲，人有这一回都是烧高香呢。嗯，这个昨天跌的最多了，它也跟着涨啊。不对劲。你看看今天热搜第一的新闻，这家公司在人工智能里已经深耕多年，今天新一代的产品面世了，股票肯定上涨了。见鬼了，见鬼了，你是怎么得到这些消息的？因为我能看见回报率。你要是能看见回报率，那本小姐就是仙女下凡了。不信拉倒。行了，你去休息一会儿吧，这里我盯着。那希望我睡醒之后，老板你还没破产。老板，还剩多少钱啊？自己看吧。不是，我的天，我是在做梦还是？你有病啊，你掐我干什么？意思是你一个晚上已经是身价5000亿的人了，比我江家都5000，那就意味着你只要持续用这些股票就可以升进世界富豪榜了。太慢了，你把上面的期货和股票全部都给我抛了。你疯了吧，你要干嘛呀你？来而不往非礼也，我要给罗德财团一个惊喜。不是老板，虽然5000亿已经很多，但是对抗罗德财团还远远不够。我最后再提醒你一遍，公司规章制度第一条，永远不要质疑老板。
这家伙一晚上能把300亿变成5000亿，说不定还真能做到。老板，那我应该怎么做？这上面列出来的外国企业，近些年在国内挣了非常多的不义之财，有不少都是罗德财团的，给我做空了。老板，你这是要凭一己之力对抗整个西方啊？我要彻底打断罗德财团的脊梁骨，给他们一个血的教训。怎么样，诸位，考虑得清楚了吧？我罗德财团可没有精力继续跟你们耗下去。刘凯，你不要太过分，我们都是海城的人，你真的帮着老外，对我们赶尽杀绝吗？别给脸不要脸，罗德财团愿意收购是你们的荣幸，放眼整个海城就剩你们几个有眼不尖，小心我直接打垮你们。我手下有几千号员工，要是被你收购以后，他们就会丢掉工作，他们的妻儿老小靠什么养活？让他们喝西北风啊。没错，绝不同意被收购。姓刘的，我把话撂在这里，我愿意参加这次会议是看在以往你们刘家是海城的龙头企业的份上。你算个什么东西，老子做生意的时候你还穿开裆裤呢。我看你是静静不吃吃罚酒。哪有敬酒，老子都吃，就是吃不惯外国人的屎。我可不是你不想恶心。呸！我操！我今天就杀鸡给猴看。动手，给我好好招呼你老板。刘凯，你说什么？李老板，你马上就知道。怎么样，李老板，看到自己几十年的心血被毁于一旦的滋味不好受吧？刘凯，我们可是你叔叔辈的，你真的下狠手？滚蛋，我刘家马上就是万亿家族，可没有你这种穷亲戚。我现在给你们两个选，一个是乖乖被我收购，这样你们还能得到一笔养老钱，第二就是像李老板一样一起出去要饭，自己选吧。我韩家宁可站着死，也不能跪着苟且偷生。我代表韩家不同意收购计划。好，本少就喜欢傲的女人，等你流落街头的时候，老子花钱包你。你做梦，我已经有老公了。你老公是什么臭鱼烂虾，整个海城都是本少的掌控，我捏死他就像捏死一只蚂蚁一样容易。是吗？我就在这里，你要怎么弄死我呀？是你？你不是要捏死我吗？我就站到这儿。来啊！张超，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你赶紧回去。放心吧，老婆，有我在，他们别想得逞。跳梁小丑。好，既然你来了，你就乖乖坐着，给我好好看着。现在开始投票，把韩家给我踢出海城商业联盟，任何企业禁止与韩家有生意上的往来合作。我劝各位想清楚了再投，不要步了李老板的后尘。吴叔，对不起啊，秋姨，吴叔也有自己的难处。你看，这就是聪明人，不会以卵击石。你已经两票了，再来一票，韩家从此就退出海城商业联盟。还有聪明人吗？我代表江家同意刘少的决定，从此以后海城再无韩家，我看你还怎么嚣张。怎么连你们江家也叛变了？姜薇，一个女人代表不了江家，江老爷子出来说话。我爷爷已经老了，正在家里颐养天年，现在是我们年轻人的事情，这些老古董也该退场了。江老爷子老当益壮，怎么会？你们几个老家伙消息太落后了。在罗德集团的帮助下，江小姐现在掌控江氏集团股份最多，你说她有没有资格代表江家？那你还故意请我们来开这个会，耍我们？对呀，我就是耍你们，看你们狼狈的样子好好笑啊。一切都结束了。我宣布
他的宣布无效，我不同意韩家退出海城商业联盟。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你不是说谁的股份多谁就可以说话吗？我当然有资格。张超，你不要胡说八道，你哪来的江家股份？可能是梦里有吧。市面上的股份已经被我一扫而空，就算散户都已经卖给我，你现在就算有钱都买不到。那是因为你的钱不够。你们来这里做什么？张先生，这是我们手中江氏集团的股份转让的合同，请您过目。你们是疯了吗？昨天还说这股份不卖，现在转头要卖给这个废物，他出多少钱我出双倍。江小姐，张先生出的价格你恐怕没有那个实力出双倍。不可能。不可能，这一定是假的。假的，你们别被他骗了，整个江家加起来都不值这么多钱的。江小姐，这就不劳您费心了。我们已经验过资了，这些钱对于张先生来说只不过是九牛一毛罢了。恭喜张先生，您现在已经是江氏集团的实际控制者，我相信江氏集团在您的带领下更上一层楼也是指日可待呀。哪还有什么江氏集团呢？现在是张氏集团。哦，对对对对，是张氏集团。现在我以江氏集团董事长的身份宣布解除姜薇在江氏集团的一切职务。另外，鉴于你的所作所为已经涉及到了职务侵占，损害集团利益，姜薇等着坐牢吧。不，你不能这么做。江氏集团是我的，是我的。刘少，你帮帮我，现在马上联系罗德集团，帮我把这江氏集团夺回来呀。你掌握了江氏集团又怎么？我背后站的是罗德财团，整个海城都是我的。不好意思啊，我来晚了。婉婷，咱们公司账上有多少钱？老板，你这个问题我回答不了，因为现在账上的钱每时每刻都在以夸张的速度增长。哦，但有一点我可以跟你明确表示，原来的世界首富你已经远远地将他甩到身后了，也就是说老板现在才是当之无愧的世界首富。世界首富？罗德财团呢？老板，罗德财团被你这么一狙击，苏军已经跌出从世界企业前五行跌出五百强开外了。哦，他们的掌舵人打了十几通电话，说想邀请您吃饭，提出和解呢。咱们赴约吗？等他们什么时候回到五百强之后再约吧。那估计他们永远都不可能了。你别在这上说我，我才不相信。我现在就打电话。喂，詹姆斯先生，我是理查德刘。Fuck you！ 我现在要灭掉刘家，需要多久？以老板的身份和财力，只需要放出去一句话，大把的人愿意为你效劳。他们刘家能撑过一分钟，都算他们有本事了呢。刚刚对抗刘家和罗德财团的企业你给记一下，一定要好好帮一下，尤其李浩一定要好好的帮。好，小事一桩，马上就去办。谢谢你张先生。张先生，你们也身不由己，这次就算了，不要再有下一次。以后有您坐镇海城啊，不，坐镇国家，那些老外绝对不敢再欺负我们了。女婿啊，晒这么久的太阳了，一定口渴了吧？来喝点饮料。哎，女婿啊，妈再给你削个苹果啊。妈，这已经是你削的第十个苹果，我真吃不下。哎，女婿啊，我就在旁边守着，你要吃什么就跟妈说，妈去给你做啊。你现在是世界首富了，哎呀，操心的事太多了，营养得跟上啊。张超，我不干。我要辞职，这么多事情你让我一个人干，妈呀，你真是我见过最抠的世界首富，就不能找一个专业的财务团队来干吗？送你个礼物。不管你送什么礼物，本小姐都不干了，我受够了。我告诉你，你
你要把整个江氏集团都送给我吗？能不能干？能干能干。张超，好你个张超，你们在说什么干不干？哎，我什么都没干。